每个大家每个客栈拢客栈，phía bên ngoài hướng miền Tây都能客栈phía bên ngoài mai đông到bên phối bên phối phải bộ hồng bộ trống ya bộ trống ya mai đông mai đông做2大包糯米，做2大包糯米，半肥包酒。你买真纯年，买东到半肥半肥快保证要买动作了，保证要买动做2大包糯米，买东不准到边费盘费是路上的用的钱，盘费就是路费，快保证。我说这个包装，我说这是不是装的食物的这个东西？装的吃的粽子什么东西的？带上吃的，也不准带钱，也不准带吃的。要买东做2大包糯米，也不准带银子就钱，也不准带钱，不准带盘费，不准带这个包装。我认为这是一个这个粽子，带的那个吃的这个粽子，不准带吃的，不准带钱，半肥。要足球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，兄弟天要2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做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啦。